相逢自是有缘，一百年以客为尊。每一趟旅程，我们都会在机场见面，要即将展开我们的贝加尔湖的南滨8天，那非常辛苦。台中的好朋友，台中的好朋友，这个是一个迷你团，那此趟要到贝加尔湖，大家就是为了要去摄影去拍照，那我们已经大家护照都拿到了，等一下我们就要准备登机了，那已经进到机场里面了，那这一趟我们就是为了要拍贝加尔湖南滨，拍得非常完整美美的风景，来让我们的观众欣赏看贝加尔湖的冬天有多美。那这一次我们派了两个领队，一个专门是为空拍来拍的，那我们即将搭华航从桃园飞到韩国的首尔，已经在飞机上了，大家也准备起飞，我们很快就到首尔机场了。我们要到贝加尔湖有两种交通工具，有两种方式，如果我们不从中国去转机，嗨，大家好，你们已经到首尔了，哇，大家精神很好，精神都非常的好。那看到这里首尔的机场，现在你看连机场，现在去首尔玩的人很多，你看连机场都有他们的宫廷表演，在宫廷剧在这边游行，这个就是让观光客来到这里比较不会无聊，那因为在转机的时间，让大家可以欣赏他们韩剧我们常常看到的宫廷，宫廷我可以看到，跟我们中国大陆很像，两个拿扇子的，肃静啊，回避啊，这些。那你看我们这一台前面的黄色的这个飞机叫做西伯利亚航空，那你看然后我们已经飞机降落了，这是西伯利亚布里亚特人他们对待客人的一个最高的一个迎接礼，就是一定要把面包然后沾着盐巴吃，沾着盐巴吃，表示这是最高的敬意，这是欢迎的意思，这是迎布里亚特人，他们要欢迎。那因为现在都已经晚上了，那大家赶快这一个大面包就是给大家当成点心用的，沾盐巴非常好吃，哇，每一次吃到这个大家都好开心，说好好吃哦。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就是西伯利亚的第二个大城伊尔库茨克的首都，首都是在乌兰乌德，加个字伊尔库茨克是伊的第二大城，欢喜啊，面包喝下吗？哇，大都不累都不累，嘿，啊，感谢感谢。但是如果忘的话也没事，因为你们来干什么就是休息，所以是你们可以叫我导游，但是我更喜欢客人叫我美女导游。对，小美女导游，看到美丽的导游应该是第一个一下子就是看到元大列吧，很可爱的导游，叫美丽的导游。哇，这是第二天早上的清晨，这是我们饭店外面有一只熊熊在这里，哇，这是我们住的饭店，是伊尔库茨克里面最高级的一家饭店，它只有4星级，但是它的餐厅还有的房间就是5星的等级。大家早安，
声好，希望你们都睡得好吗？睡得好，记得包吗？好，太好了，那来我们准备出发。今天我们的行程就是伊尔库茨克游览，所以今天我们要参观伊尔库茨克最漂亮的、最古老的地方。但是我想给你们送小小的礼物。我们公司准备的，因为今天是一个节日，原来这个节日也就是我们是那个俄罗斯军队的节日，然后这个节日该称为是祖国保卫者的节日。哦，今天送给大家一个礼物哈，哇，赶快拍起来了！感谢一百年旅行社的安排我们这一趟的旅程，还有感谢我们很美很美的大美女导游，还有我们的领队阿维，还有帅帅的摄影师，帮我们这次很好很好的安排。祝我们这次的旅程平安快乐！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淑凤哈，淑凤真的也非常的活泼哈，这个永远的好朋友了。这个我们现在看到的景色，就是在伊尔库茨克哈，我们看到这伊尔库茨克的教堂。来这边哦，来哦，赶快来哦。那我们今天在伊尔库茨克，我们会参观古老的石头教堂。好，我们现在哈，还有那个苏联时期教堂被破坏哈，啊，也是当时也是禁止一些宗教活动哈，直到俄罗斯因新生后才开始展开的那个宗教活动哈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有波兰的教堂。这马西哈流放到波兰人哈，因被流放到这里的一种心灵寄托，啊，曾经也是一个音乐厅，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哈。那我们看到在莫斯科，在1811年哈重建哈这个伊尔库茨克这个城。所以一天他得了很严重的病，大家都不知道怎么治好这个病。我就能知道彼得想不想，觉得怎么回来买到了，我40天就发现佩服了你啊，一个好好摸，好好摸，静静好有感情摸得好暧昧哦！哇，大家摸一下哈，哈，幸福快乐。这个大家听到敲钟的声音哈，敲钟的声音哈，这是伊尔库茨克最古老的石头教堂之一啊！我来自拍一下，我们只有迷你团。超迷你的，其实就是来要把大家每个人都拍得很美才可以哦。哇，拍得很漂亮哈、哦，这是胜利纪念碑哈、哦。每当在俄罗斯很多地方都有哈、哦，它这个火是终年都不熄的。阿詹开始的时候他很年轻，但是他想当兵，当兵以后他的能力非常好，所以他很快就成为将军。他还是去中国满洲里参加抗日战争。我们这边当地的导游哈，讲中文啊，都有那个俄罗斯的腔。哎呀，就是超人，山再来一呀，山 OK。OK， 完了，摄影师庄嘉怡姐应该搞。在录影啊！对啊，在录影来。来看我这边是照相哈，来一二三，再来一二三 ，OK。